咳嗽啊，哎，咳嗽，啊，又有个大头象啊，从空中挂下来，从挂下来放下来啊，挂的时候跟绳子卡在脖子那边，卡在脖子那边，引起咳嗽这一大量都是经过翻跟头的都经过翻跟头的然后放下来放下来，翻跟头放直下来，是的，能看得见的，好，好，再见，